盘点花千骨2015中的附身、控制、催眠、变身片段。知道我为什么告诉你这一切？因为我从来不担心你会告诉其他人。从今天开始，你的舌头就属于我了。看得出你有委屈，告诉我，我愿意听。如果没有什么事，属下就告退了。接我，方凯的危险已经解除了，好像没这个必要了吧？可是我希望你来接我啊。好，不管多晚，我都来接你。吃吧。从现在开始，你所需要做的就是如实地回答我的问题。是。你到底是谁？我是牧童。你的真身为什么是桃木？听不懂。你背后施法的人是谁？我不知道。看来你是真的不知道。东方，你醒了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阿俊，对不起，是属下养虎为患。完全占据这具身体，这感觉太爽了。沙阡陌，下一个就轮到你了。Thank you.
君请放心。江小姐，你是来送维修单据的？我是来。只要帮我瞒过旷野天，我一定会帮你把那些科学研究都公布于众的。这是微量电磁流芯片，你把它藏在袖子里，不干扰大脑，不影响生命。谢谢。感谢您的观看，可以的话点个赞，投个币，谢谢了。